在昨天啊，10月2日下午4点左右，我轮机接获民众的报案，在苗栗县通霄镇白沙屯渔港，大概在南方约500公尺的地方，发现了一具女尸。经过本轮局现场的勘查采证，经过了解，头部有外伤，不排除有他杀的嫌疑。目前正过滤相关的涉案人员，详细涉案人我们有待进一步的厘清。